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刚才2个小时之前还有个朋友贴了个帖子，年轻的，说家里很穷，也没有什么条件，穷嘛，所以自己上大学呢，可能上了个大专，然后工作起来呢很不顺心，觉得非常的压抑。就是对自己做人的一个基本的概念呢，他说都是一种扼杀，好像是辞了职了，不干了，不干了，自己又不知道应该干嘛。因为家里也穷嘛，他说非常，就是前途无望的一种说法。那这样的内容呢，其实隔三差五的在 Google Plus 上或者在这个 Facebook 上呢，就有朋友留言，都是年轻的。甚至有的朋友说："哎呀，涛哥，我这连媳妇儿也找不着呀，也不知道这世界该怎么办。"我自己的感触呢，就是说，我不知道应该怎么来回答这个概念。就是说，那你有条件跑出来的人，终归是少数。那而所有朋友都盯在一点上，说有钱，说我有了钱就怎么样。其实我个人也认为也不尽然。这个中国人对。也不尽然的意思，我们就说个现实的。郭美美有钱，对吧？周永康有钱，有势，有权利，有房子，什么都有。最后出的事儿是什么？还是这点事儿，对吧？他有那么多房子，最后他跑百盛的地下车库，跟那个女人搞一次车震，是他最后一次美餐。所以我想说的意思，这是一个完整的堕落的崩溃的社会，这是一个崩溃的社会，人不是人的社会，人不是人才能在这个社会当中当道。所以我个人奉劝很多朋友说，不要盯在说自己没钱，我们说的是救赎的概念，就是恢复做人的道。一个星期前有个年轻的朋友。他看到其他人写这样的帖子，他说："涛哥，其实我身上发生了一个很神奇的事。半年多前，他说我看你节目大概3年了4年了。他说半年多前，我根本都不信你说那些，慢慢听多了，觉得涛哥讲的是那么回事儿。做人应该有起码做人的道这个概念吧，要不然怎么是人呢？那这么听来听去呢，他说刚才我就听了你说，他退了团。"他说："其实您讲的原来的很多东西，我有些是似是而非的事情，有些对未来也是，可以有可以没有，就是它不是很明确。"他说："挺怪的。"他说："我真退了团。"他就是发表声明了，真退了团。他没过3、2天，突然我感觉我的眼睛清楚，对事情看起来清楚，对自己。作为一个正常的人，应该干嘛？我很清楚。他说："真是有点说不清楚的事儿，为什么会有这种的心理变化？"那咱说个例子嘞，对吧？青蛇白蛇缠着许仙。当青蛇白蛇缠着许仙的时候，其实许仙就成了一个肉蛋，因为就被这个蛇缠着了。当青蛇白蛇被法海治了之后，许仙就成为一个正常的人了。同理的，网上有篇最新的报道，实际来自于自由亚洲电台的，那被这个看中国呢，他重新编写了一下，重新刊登了一下，文章题目这么说的："外媒说习近平反腐生死关头，军队是关键。"我们这个在我节目当中已经跟大家陈述很多了。我说现在进入了生死劫了，我曾经这么描述过，就是大家就等于就直接这么来了。在昨天的网上披露出一些相应的消息，我看这边也有人登了，但是我没用，说这个军委副主席啊和这个什么国防部长啊，军队的大头，恐惧于现在习近平在军队的反腐的做法，说要政变什么的。那另外一个诡异的说法是，江泽民联合李鹏，然后与串通曾庆红、李长春、贾庆林、温家宝，还有温家宝呢，就是被所有
江家帮的人马，以及被披露出家里赚就偷了国家的钱的这些官员串通一起在政治局开会，然后要罢免这个习近平。而更新的一个消息说，政治局常委开会了，4票对3票，说要把习近平的权力拿下来。嘿嘿，我就说乐了。我的节目早跟大家讲过，2013年11月，当三中全会决定成立国家安全委员会的时候，已经废掉了政治局常委。我也跟大家讲过，习近平、王岐山、李克强所走下来的整个反腐之路，就是要斩掉政治局和政治局常委的党务的概念。从三中全会开会之后，成立之后，我就这么说的。这些的问题只不过打在了一个共产党的招牌下，而所有这样的消息出来，验证了我也跟大家讲过的，习近平今天的反腐的一切，就是否定18大的结果，一定跟江家帮死磕。所以这篇文章也引用路透社的说法，主要的阻力来自于军方。那知情人士讲，解放军的重头人物徐才厚和郭伯雄在军中提拔的少将和中将，最令习近平头疼。但在我的眼睛里，我个人以为闹不出花花去。一个军人自己用钱买来的官，这个人就完蛋了，这个人成不了事了。为什么？是利益，对吧？是利益。可能朋友会说，那今天触及到整体利益，所以利益集团会抱在一起。你放心吧，当他们忘记抱的时候，就是这些中将少将想有二心，中将少将虾将虾将黄将芝麻将，对不对？甜面将，这些将换在一起的时候，他们之间就会出二心，他们之间就会打起来。那习近平也在中央政治局6月26号的讲话提到了朱镕基的100口棺材的说法，这个我们也跟大家解释过，朱镕基的100口棺材最后没兑现，成为了朱镕基的遗憾之作。但朱镕基的100口棺材没兑现的原因是江泽民，习近平又把朱镕基的没能兑现的100口棺材抬出来，干死江泽民。这是肯定的。那这话这么讲之后呢，结果在今天的 Google Plus 上出了一个帖子，这个帖子又是阿彪的，彪哥的，陈光标的。我本生意人，只要能赚钱，无论什么买卖都做，收购纽约时报和带两母女出国都不是我的本意。然后他接着讲说，拿人钱财替人消灾，我只是替出钱的势力表演一出戏，出钱的势力是刚斗败的高层，我要不配合我也完了。那这里他说的是周永康，对吧？他说的是周永康。我们曾经提到过，陈光标是江苏人，陈光标是江苏人，今天在查江苏，而江苏是周永康江泽民的老家，江苏的书记罗志军今天就处于危难之中，什么时候下台可能是个时间表的问题。陈光标最后说，请大大原谅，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将来适合的时机，这个将来不是那个将来，结果用了一个江泽民的江，适合的时机我会说出真相，稍后再续。那就是说江泽民真完蛋的时候他就说出真相来了，还是人家故意打错了，还是无意打错了，那咱们不知道。今天阿彪登出这样的内容，那你说应该怎么证实吧。那与此同时发生了另外一件事情，那是个结案的事情了。德国之声报这么说的，湖北高院维持刘汉、刘伟等一审死刑的判决，8月7号在咸宁市宣布对前四川富豪刘汉、刘维的上诉案的二审判决维持原判。那
判以死刑。刘汉与周永康之子周斌是生意伙伴关系，而近日宣布下马的周永康曾经在99年到02年担任四川省委书记。而在这个过程当中，有一个很推特上有了，有一个姓袁的曾经国内的富豪与刘汉之间有了瓜葛，然后姓袁的，我忘了是3年前4年前，哥四个三个被杀了，那很可能是刘汉透过自己跟周兵周永康之间的关系杀的那几个人。那个其中的大哥是非常，二哥是大哥，非常聪明的，我记得那个在宣布杀他的时候特意给他带了一个白围巾，那如果我们了解的话知道，怕他在法庭上喊冤，那作为白围巾里面恐怕有钢条有铁条，为了勒住他的脖子，因为那个围巾搭在后面是被警察手里攥的，这就这么邪恶。那当年都说刘汉跟他之间是有关系的，他的死与刘汉有关。那今天如果真的刘汉要死了，刘威要死了，牛仔他们哥几个见面了，出来混做了就得还，这是天理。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